需要雨伞，雨伞撑住的时候就不会怎么样，不会淋到雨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我们要不要来撑雨伞？我们就不会淋到雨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撑雨伞，来全部躲起来，躲起来！哦，赶快躲，站起来，快站起来，躲起来！哦，下雨，你看，下雨了，我们躲到你们不能小朋友不能踩到别人哦。我们看，哇，下雨了，所以家有没有被雨淋湿啊？没有。好，那小朋友，请你们再回去一次哦。好，回去。你看下雨了，所以我们撑着雨伞，就不会淋到自己，也不会感冒，也不会哭少了。好，那这个是雨伞，对不对？那你们想不想玩下雨了？想玩下雨了吗？想玩下雨了。那我现在就要来玩下雨喽。要小朋友坐好来才有下雨喽。哇，你看这边有没有好多小雨滴？请你们加油，躲在雨伞下面，我们要来下雨喽。没。好了，小朋友准备要下雨了，咚！我们等一下制造更大的雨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小朋友帮我把手捡回来。来，好多，手捡回来了没？哇，好多球，那边还有球，请你们把它捡回来。好，我们要来开始下雨喽。请你们拿回来哦。好，请你们躲在雨伞下面，雨伞下面。准备好了吗？可以下雨了吗？要下雨喽！轻轻的放哦，不可以这样用，加油 ，Go！